我知道，今天那个老和尚让你难受了。我不难受，我真的一点不难受。不烦，没关系的。接下来这一剑，名曰剑瀑，一剑一剑六式，每式七变，对吧？那不还是一柄剑吗？你坐着很久了。我知道，今天那个老和尚让你难受了。我不难受，我真的一点不难受。不烦，没关系的，这样的人，天下也没几个。天下太大了。魔魁师伯让我见识了三法印剑，杜鄂让我见识了南少林的传承。他说菩提愿剑除。名扬天下，我荣天剑派的剑法，过凡欠剑。他说的，我听得懂，也想得通。师兄，我真的一点都不难过。我现在只想尽快找到静态秘藏，找到里面的武功秘籍。我要让我们荣天剑法变得不一样。我要让荣天剑出，名动天下。你可以的。你一定可以的。是啊，所以我还有什么可难过的呢？这才是你，这才是卓不凡。卓不凡有一颗不输的心，卓不凡一直都赢，哪怕遇到了更强的人，也只会让你更兴奋。记得当年在总坛，你要去挑战成名剑客，送你出山门的时候，我说你一定会赢的。你对我说，荡胸生层云，决眦入归鸟。我问你是不是你会取胜的意思，你笑着就下山了。回来之后我就问师兄们，他们也不知道。从那之后我问了好些人才弄清楚的。那个时候啊，我就知道卓不凡是站在巅峰的男人。从踏出山门第一步就是会当凌绝顶的剑客。不凡，我相信你的剑终将名动天下。